我个人的一个小小的感觉是讲，其实咱即马咧看台湾的这个独立的运动哦，有些人感觉讲和平独立是唯一选项。什么叫做和平独立？就是讲啊，你就是两边吼，即摆台湾甲中国迄边两边就爱拖到吼，对面已经无在了，已经放命啊，无时间管了，是嘛？咱迄时阵才紧诶，选择时间到。大概有足侪人是安尼感觉，所以才会讲维持现状是迄个叫啥？大概民调内底拢是上接上侪个部分。但是看世界各国的即寡独立的状况，真正有法度独立成功到尾啊，看起来也是爱有一定程度的武装冲突。就讲其实不管是看你去看爱尔兰也好啦。甚至苏格兰，等等啊，即寡到尾仔有法度独立成功，甚至咧我看迄个巴斯克，讲有法度独立成功到尾仔，也是爱有心理准备，讲可能有一天，若是独立是一个真正要行的方向，甲事业时阵，有可能武装冲突是不可避免。当然，迄个冲突会使长，会使短，会使大，会使细，但是可能迄个是走会去的一个部分。啊，要讲到讲有和平独立，迄除了讲，还有足好诶，除了讲真正爱有足好诶问题啊，可能咱迄阵才有法度做一个较好诶迄种算好命啦，好命诶独立啦吼。啊无其实，足侪国家，尤其咱看非洲即个国家，当然这个国家是足落伍诶，要甲咱比起来是足落伍诶，啥物物件要啥无啥。要人无人，啊，要地位无地位，啊，但是至少讲迄段的经验来讲，可能伊嘛是惊伫甲其他国家甲管，拢一定爱经过一寡有冲突了后，才尾仔有法度行出一个较正常的独立的选项。啊，无你今仔这嘛，你讲和平独立的，当然是讲和平统一啊，讲和平独立的时阵哦，这至少国际这个政治的经验来讲哦，可能有一寡困难。可能有一寡困难。啊，当然，国际的支持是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啊。国际需要国际支持，但是要安怎需要国际支持？南苏丹其实因伫这个叫美国来调停之前，因无足侪国际支持。就讲因也无遐侪人派遐侪外交官，因甲巴勒斯坦无共。巴勒斯坦是因为因世界各国拢有派足侪迄个人去做游说，所以足侪国家。内底有足挺巴勒斯坦，但是南苏丹这个状况甲巴勒斯坦是无共，伊根本无人派，只是讲因为因本身有资源，这个资源因有石油，若是要讲伫台湾，台湾有资源，台湾当然本身无石油，但是咱有咱的这个地理战略资源，台湾有重要，我感觉台湾是嘛是重要，台湾毋是无筹码啦，因为足侪人会认为讲台湾你就迄叫啥？人遮济，内底也无啥物天然资源，所以咱要甲人讲要画帕拉片时阵，可能就无啥物物件甲人画帕拉片。但是，台湾毋是敢若无资源啊，台湾有足好诶筹码，除了你地理诶筹码，除了咱还阁有一个社会即个民主诶即个筹码，还阁有其他诶啦，为了点啊讲什物高科技诶筹码等等啊，即寡台湾是无筹码，但是台湾筹码要安怎用？用伫啥物所在，当时要用，我感觉这个会使大家做一个参考啦。伊讲到南苏丹，我较无去讲着讲用一寡迄个国际遐迄个和平协议是安怎办法，迄部分其实占较大诶时间啦。但是今仔日因为大概对我想讲，迄个若各位大概对苏丹，还是甚至南苏丹这个所在较无了解，所以大概做一个较简单较快速的介绍。请大家有什么问题哦？我想请教一下，苏丹的民族党给苏丹的民族是不是像血统遗传这一方面？谢谢我头拄仔开头其实有小可讲着讲北边甲南边，北边遮啦，因为靠阿拉伯嘛，所以。咱在看迄个非洲的地图的时阵，看到安尼，你看一条线安尼画啥人安尼画？是安怎？这国家的线，迄个编制有法度安尼画？
啊，列强，列强拄好安尼就是四角伫遮。当然嘛是安尼啦，但是我安尼话是因为迄个所在吼，也无啥物天然屏障，迄个看起啥物拢无啦，就是沙漠。对沙漠，所以你安尼话拢无要紧啊。你要画圆的，要画四角，要画拄好安尼，迄嘛无要紧啊，因为迄个在意画啊，迄啥物物件拢无迄个面锁啊，还是啥物也无啊，也无树啊，无啥物一粒大石头物件，所以你这安尼在安尼画。边电胶，边电胶，你要画安尼，我无你画安尼。我大家是已经规定安尼啊，但是遐根本就无人住啊。拢沙漠遮就无人住啊，所以伊这个画安尼，大家咧看非洲地图的时阵，其实足趣味啊。你看哦，啊，哪有可能国家是安尼画啦？你也无天然屏障，啥物拢无。啊，伊迄个本来就无天然屏障，就讲沙漠嘛。所以你安尼画地线吼，安尼画地线吼，我区本来就是，本来会使讲迄阵咧画的时阵吼，是安尼画出来，但是无人会去特别去整迄个啦。吼，因为遐嘛无油啊，啥物拢无，至少目前无啦。那有的时阵，才就开始有问题啊，但是因为无嘛吼，所以人走来走去。北边这边，因为这边是较，咱这边沙漠来到遮，咱这边遮拢是迄种较沙漠地形。南边这边则较有开始较侪丛林，吼，遮才有树林，因为遮有河嘛，你再看到遮有尼罗河，啊，伫遮啊，遮有遮侪河的，所以遮有较侪树啊，遮有较侪树啊，油菜嘛伫遮，油田。啊，北边这边就是较阿拉，南边这边就是较迄种非洲人的非洲啦，较乌乌的非洲啦，较头壳咱看迄个南苏丹迄个总统，看迄种乌是迄种乌的。啊，那北苏丹我这另外一个相片，这个毋是介大张啦，这个较白啦。哦，两个拢是苏丹哦，咱大家再看下哦。这个是即摆咱讲的咧，巴希尔啦吼，就是咧苏丹的总统。两个敢有共步？你来看，讲两个才做伙。南苏丹较乌啦，所以北边是生做安尼啦。所以人种人啊，看起来。无啊，北边是较，我头先讲较阿拉伯的。较我阿拉伯，这北边是信阿拉的，哦，啊南边遮有一寡是信基督教的，是拜耶稣的，哦，啊顶头是拜阿拉的啦，哦，啊遮有，伊遐有一寡信基督教，还有一寡信迄个正经的非洲的一寡泛灵教，拜迄个天地万物的啦，所以宗教甲人甲人种哦，讲这看这熟就知影哦，尤其你看，你刚看这个总统啦。你看总统后壁迄个位，后壁迄个侍卫长，后壁侍卫长，迄乌的甲白的嘛有啥共款的，有无？迄乌的甲白的，一边乌一边白啊，所以北边甲南边迄个人小可本来就生做无啥共款，哦啊，迄个信仰嘛无啥共款，啊南北中主要上会分的说，因为你宗教国家的时阵吼，北边迄个伊斯兰律法吼，因为伊斯兰教。咱即摆台湾人对迄个回教伊斯兰教吼，因为可能即个迄个印人啊、印用吼，台湾人大家开始接受较济啊，较知影讲因有一寡，因有一寡戒律、一寡禁忌啊，比如讲袂使创啥，袂使食啥，袂使食猪肉，所以北边是安尼啦。啊，伊时阵南边甲北边吼，会起冲突咯，嘛是因为一部分是安尼啦吼，因为北边因遮拢信阿拉，信阿拉吼，哦，啊恁南边爱甲我共款。恁一寡戒律吼，我这国家要管的时候，我要用阿拉的戒律啊，讲恁一寡迄个袂使食猪肉啊，查某会爱安怎哦？啊，逐年的时间，抑搁一段时间爱创啥？爱斋戒哦，顶啊，所以南边互我啊，我甲你信的就无共，我信基督教，啊，恁哪会使叫我用阿拉迄种方式哦来管我的生活？所以南边迄阵其实有足大部分要求自治。嘛是因为我的生活甲你的生活完全就无共嘛，啊要安怎讲？你的同一国，啊你要用即种国家，这个阶级，哦，要甲阿拉压伫我的身上，所以我无要去管，哦，因为迄阵上开头要争取自治的另外一大的原因，其实是安尼，哦，到尾才走出来讲后面迄条路。说到这台湾要动im吼，
什么条件讲，有土地嘛吼，啊有政府啊有人民，但是按联合国无法度理解了。而且重点是讲，我这样感觉讲问题出嚟咧，是政府跟人民之间的关系啊。因为现在政府变到马英九这样去控制，啊，这代表公务员本身哦，变得因有迄个利害关系，所以讲唔敢讲话啊。这边是老百姓，就是政府跟老百姓之间的沟通管道，啊，这个问题啊出嚟按老百姓。我们现在有网络嘛，就是讲洪仲秋这个网络25万这样，所以公民教育、公民这个管道是没有网络为公民的，没有问题。但是按的迄个地方，地方，按你讲民间团体也是没有问题，但是处理地方，我们如果去落实地方，让各里你真的有一个讨论我们公共事务的这个空，如果从讨论公共事务间才能够集合力量，这样我们的问题是在政府跟人民之间的关系产生严重的问题啊。我们什么都是成熟了，但是我们却无能为力。代表说政府在掌控人民，那人民应该去这思维说现在我们的危机出在哪里？如果说没有透过人之间的沟通的话，永远没辙。好，谢谢。就讲那个南苏丹个国家知道个独立，世界安那促进经济谈判，除了美国总统出来讲话，不可能安尼咁简单，一定什么足大动力。出来谈判，对，啊，搁一个就是讲，将来咱若要独立，除了咱大条件拢有啊，咱比较好啊，就是啥物应付啊，国民的意识当担心会当防造讲，迄个较早讲地文安尼，丢联合国，啊，讲咱一直吵，比如讲台湾啊，是讲后边啊，啊，像吵啊，怎么先啊，国啊，美国分子讲。啊，我比如讲，就讲，安尼是反正这条路是唔是当好？感谢。其实我小可上尾啊，就讲要看南苏丹的独立因为迄个国家独立是一部分啊，是好一部分嘛是因为国际社会压力，国际社会压力除了美国，毋是干那美国尔，其他非洲国家就讲非洲国家伊即寡嘛无希望能够继续拍落去，伊希望和平，因为即寡南北苏丹咧拍的时阵迄个难民啊，走去这边的啦，走去这边的，走去这啦，因遮难民，伊内底咧拍咧拍是难民就走出去，边仔这嘛是头疼的，你强着安尼，一届甲走40-50万50-60万的这难民走来遮，我嘛挡袂牢啊。因边仔隔壁其实即寡厝边嘛足头疼的，因为你拍毋是拍一档两档，你就是拍落，然后拍20-30档的，安尼敢若难民啊，我来搁饲即寡难民我嘛足痛苦的啊，所以迄时阵北边甲南边，有法度坐来讲，迄真正是受着足大的国际压力，像美国，当美国是一个足重要的因素，美国抑搁有非洲国家，甲欧洲，所以其实迄时阵美国是一个主导者。美国出来靠，所以美国变做中，到时阵迄个啥，咧签字时阵，美国总统中讲恁两个，北边甲南边即寡领导人坐落手，签落，恁拢爱认账，因为美国有迄个实力叫恁讲，好坐来桌顶，爱签即个就讲甲讲，啥有法度叫美国来，因为伊本身有资源了，抑搁一个你就爱插到有够，插到互挡袂牢。你还乱啊，乱到互，做一个歹囡仔乱到互隔壁真正讲你莫搁乱啊，你搁乱了我足痛苦的，所以有迄种压力啦，压力了到尾啊，才促成一件，促成一件代志。所以你若是讲点拢无出声，讲点好像逆来顺受，讲有时啊，我感觉讲一个和平独立的迄种希望是对实际的这个国际政治的实务运作来讲，可能迄个机会渺茫。讲我敢若要等讲到一天叫落做我就会使support落去。这个机会是讲无啦，中乐透，咱家己拢无人买嘛也是有人钓啦但是啥物人钓毋知啦。你迄个等迄个机会我是感觉咱台湾要等迄种独立的机会要
有乐透的迄种心态可能是有困难但是要安怎做啦？是毋是一定爱行到武装冲突武装冲突，咱可能嘛无迄个条件但是讲真正甲迄工有迄个选项时阵，咱是爱有迄个心理准备还是安怎？这个可能是我讲这个是较残酷啦，但是若是真正要行这条路的时阵，可能爱有心理准备，讲这条老回路可能无可避免。当然，若是大部分想讲反正我趁钱就好，我去倒去赚拢无要紧是讲我做啥物人拢无要紧，我只要食会饱这种诶就毋免去讲道理嘛因为反正你做啥物人拢同款的时阵，你要讲道理无意义所以我是感觉对南苏丹这个例来看甲其他国家的这个独立的这个状况来看，可能上尾不管咱哪国是武装冲突，也是有伊的必然。当然，武装冲突无一定讲一定台甲台湾轮倒来啦，你可能伫台湾海峡就解决啦，迄嘛是可能一种方式啦。即马是独立才差不多2、3年嘛。2001。因即马独立了后，敢有人想独立安尼无偌好，是毋是当来统一？因敢有人会搁安尼想？独立了后悔，敢有想讲要去统一？第二，因有独立甲无独立对咱台湾敢有甚物款的影响？咱有代表伫即两个所在，还是讲咱的代表处有伫即个所在无？因独立了对咱台湾的即个国际政治敢有甚物影响？因为咱的迄个啥，咱台湾有大赛，有派大赛馆，有派大赛伫即边，伫遮啦。那是无啦，无哩那是伊啊，伊迄个叫啥？布吉纳法索啦，布吉纳法索啦。咱大概是即边所以伫即边的较我即边的，其实咱以前过在南非嘛，南非就无嘛。所以以前咱差不多是食到遮，到海洋线迄几布吉纳法索。即边其实就咱台湾对遐无啥经验，因为老实讲嘛，外国。你叫派迄个外交官派去到遐伊真正会使睇就睇会使写就写而是真正国际啥种我讲袂掉再去用派去啊。尤其布吉纳法索，布吉纳法索，迄是一个足散起来所在迄足散诶，大家拢做落，足散。但是来讲是淳朴啦，但是真正足散起来是讲，咱头拄讲的南苏丹海岛无水塘的迄种生活款。所以伫遐台湾人食好做苹果你看，尤其我咧外交部的外交官你看，逐工穿甲。巴哩，你叫伊去到迄种所在过迄种生活，伊嘛无爱所以伫遐我就去经营敢若像中国啦，中国老实讲真正是危机不管啥物所在。我头先讲甲伊索比亚以前咱想讲，迄真正是迄山下要叫贵掠去的所在，即马人中国伫遐起工场，起工场请因遐少年的迄个工人来做衫，来做 T 恤。不管伊迄个啥有训练无训练，内底就当做敢若迄个我捌看迄个电视的报道，伫我可以迄个报电视的迄个影片，讲伊索比亚足侪土耳其的，甚至中国的去遐开工场迄规模就是敢若清楚，规个迄种规模官馆，甚至军事化管理内底点仔咧向左转、向右转，会讲中文叫迄个伊索比亚的。迄个少年人规个拢关伫内底，当然咧工作条件遐真正会当做奴隶但是中国已经派人伫遐嘛，还是真正伫遐咧做生意所以咱会使讲，讲中国有一部分是骹手走了拢比咱较紧至少是非洲即部分非洲因为经是有咧用心若讲要独立的这个过程当中来讲，台湾因为而且要想甲。有人想讲要去咱做生意大概足少。有大部分人以前也是遮，比如讲塞内加尔，以前咱伫塞内加尔遐做邦交就一摆了，搁建交一摆塞内加尔遐咧，搁有一寡人咧做生意南非有人做生意有代表，现在还无啥物人走到遮这个所在来，走到这个所在，可能即马除了中国人有走去遐，咱人遮应该是。